同学们好。上几次课呢，我们讨论了 DSP 的硬件结构。我说 DSP 的硬件结构是非常有特点的，它和通用的 CPU 啊和 MCU 啊有很大的区别。而且呢，随着 DSP 技术的发展呢，它的结构发生了非常巨大的变化。这是我们前几次课讨论的关于它的硬件结构的情况。那么从这一章开始呢，我们来讨论它的软件结构。因为它既然是一个处理器，DSP 是一种处理器了，微处理器，微处理器它的软件来的占的分量其实是非常重的，而且我们越来越多的时间，工作人员所花的时间是花在它的软件上，所以怎么来体会它的，学习它的软件的结构，这个就变成非常重要的事情了。我们上一章的讨论方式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首先介绍了DSP 各家不同，我们先没介入每一个厂商自己的 DSP， 而各种 DSP 它的最基本的核心的特点是什么，然后呢讨论清楚了之后，比如说哈佛结构啊，比如说它的硬件存法器啊 pipeline 啊，比如说它的各种 DMA 的总线和它的控制器啊等等，这些共通的特点讨论完了之后呢，我们再来看你比如说 TI 啊 Motorola Lucent 和 AD 这些个大的 DSP 厂家，它的典型的定点的浮点的 DSP 它怎么体现这些个特点呢？其实我们关于这个硬件结构讨论的不是特别的细，但是我们强调了一点，就是说它的特点是怎么样得到体现的。那么这一章软件结构的讨论呢，和硬件结构讨论有点多少有点不大一样了。因为硬件结构呢，我们还真可以从各家不同公司的 DSP 的这么多的成百上千种产品中提炼出一些共通的东西来给大家予以介绍。但软件呢，它一定是和每一个公司的，甚至是每一个公司的某一个产品紧密的联系在一起的。这里有没有共同的东西呢？有，但是归纳起来比较的困难。我们这一章的讨论呢，就是说我们是基于对于德州仪器的 TMS20C54 这么到目前为止全世界应用的最为广泛的这么一种片种，它的以它的这个软件结构作为基础的讨论。这里头我们也会介绍其他器件、其他公司的其他器件相类似的东西，这是问题的一面。另外一面呢，其实我个人以为呢，就是说对于这个软件的话呢，其实就是汇编语言了。对汇编语言的东西，只要你认真的去掌握了一种的话，对其他种的汇编语言也不是很困难的事情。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毕竟有很多共同的东西，这是其只不过不同的是在于它硬件结构是有所不同的，第二个呢它的助记符是不同的，但是呢它的程序的基本思想仍然是一样的。所以这一章我们是以这个TI 公司的 C54 的这么一种片种来作为我们讨论的基础，这一点我事先要声明的。然后我们回头再来归纳一些共通的东西，这也就是说这章讨论次序呢和我们第二章讨论硬件结构的时候正好倒过来，那儿我们先讨论一些共通的一些个特点，然后我们再来分开讨论各种不同公司他自己的一些硬件特点。这地方呢，我们主要是从一种片种开始来出发来讨论它的软件结构，因为这个软件和这个片种之间关系太密切了，离开了这个片种，这个软件就很难讨论了。讨论一个处理器，不管是哪一种处理器，哪怕是通用的微处理器也罢， CPU 也罢，或者是单片机也罢，或者 DSP 也罢，其实最重要的事情是一种寻址的方式。对于 DSP 来讲，寻址的问题来得特别的突出。我们已经讲过了，说 DSP 它之所以成其为一个数字信号处理器，专门发展这么一种片种，就是为了更快的来做数字信号处理。而数字信号处理里头呢，最多的呢又是大量的这种乘法和累加。而我们说大量的乘法和累加呢，其实是需要大量的很高速的提供数据的。而提供数据呢，你实际上是要从存储器里头去调用数据的，调用数据就有一个寻址的问题。所以寻址的问题在任何一个程序里头都是一个极为重要的问题。其实我自己的感觉，对 DSP 来讲，如果我们把各种寻址的方式了解的比较的清楚的话，那你的软件可能已经差不多一半或者一半甚至更多一点，你就可以掌握得很好了。
所以我们说寻址方式是我们首先要讨论的，也是最重要的问题。我们开始讨论寻址方式。这个 C54 啊有很多种寻址方式，其中我们逐一来讨论。这种寻址方式里头，首先是立即数。什么叫立即数寻址？就是说在这个指令里头已经包含了一个数在里头，立即数在里头，就把这个立即数来作为一个地址好了，这就是立即数寻址。立即数寻址又分成两种，一种叫做短立即数寻址，一种叫做长立即数寻址。我们说短立即数寻址就是一个单指令，就是它只是一条指令，然后呢，那么它在这个在一个指令里头已经包含了立即操作数在里头，就是我要用来操作的这个数已经包含在这个指令本身里头了。比如说我这一条指令 RPT 井号里头99， RPT 呢剩下是 repeat 了。 repeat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把这条指令下面的那条指令循环100次，这个前面有一个井号呢，后面就是一个立即数了。如果没有这个井号，这99变成一种地址了，对吧？现在加了个井号，这就是立即数。为什么是99呢？是从零开始，零到99不就是循环100次吗？这条指令 RPT 井号99，这就是一个短立即数寻址的最典型的命令。它把要求你把这条指令下面的那条指令循环100次，循环100次，这是一个立即数寻址。比如说，这是另外一个立即数。我们有一个计算器叫做 DP， 这个 DP 计算器我们一会儿就要介绍，叫做数据页指针 DP。 总而言之，你记住它是一个计算器就是了。我在计算器里头要装一个数， LD 就是 load， 就是要把这我们看见这个井号就是立即数了，这是个零。 H 嘛指的是16进制数了，16进制数零嘛还就是零了，对吧？也就是说实际上这条指令呢是要把 DP 清零，或者说把零装到 DP 里头去，这就是一个立即数，因为它是有一个井号。也就是说把这零这个数，这个16进制数装到数据页指针 DP 这个计算器里头去，这就是我们说因为这个数比较小，所以它是个短立即数，就可以直接的，只要它在8个 bit 里头，我就可以把它直接的放到指令这里头去了。另外再来一条指令 ADD， 显然是 A 点加法。加什么呢？ A 呢是指的是 ACCA， 我们说54呢有两个累加器 ACCA 和 ACCB， 那么它这个呢就是说把 FF 这是一个立即数，因为有个井号立即数也是16进制数，把 FF 这个数呢把它加到 ACCA 里头去，加到累加器里头去，对吧？或者说的更复杂一点，就是把累加器里头那个数拉出来和这个数相加，加完之后再存回到 A 里头去。那我们把这个过程称之为把这个数加给 ACCA。 那么这个 FF 呢已经是短立即数的，因为它是最大的数了，不能再大，再大就变成长立即数了。下面我们要讨论的我们来看看这条 ADD 0FF， 前面呢是 machine code， 这就是 ADD opcode， 就叫做操作码，操作码就是做这么一个数。然后呢后面一个 byte 呢就是 0FFH， 我们说是最大的，因为它是已经是1111了，四个1了，八个1了，对不对？如果再大一点它就溢出了，对吧？所以我只给了一对短立即数寻址，我只给了一个 byte， 这是 operand， 这是操作数，用一个 byte， 因此短立即数的最大的数呢不会超过 FFH， 16进制的 H， 对吧？然后呢前面一定要有一个井号，注意了，前面一定要有一个井号，这就是我们的短立即数寻址，对吧？其实没有寻址的问题，就是把一个立即数放在里头，你直接去运算就对了，对吧？前面我们有我们举了三个例子，就直接把它后面的这条指令循环100遍，我放了一个井号99，对吧？99我现在后面没有 H， 99就是10进制的数，
就是九九。如果九九 H 的话，那和我们九九没有 H 差别大了，十六进制和十进制把它区别开来，对吧？区别开来。然后呢，我们第二个例子呢是说，是把DP 就是这个数据页指针这么一个计算器清零，也就是我把零装入 Node LD 装到 DP 里头去。第三个例子呢说，我们说把这么一个 FFH 这个值呢，我们把它加到 ACCA 里头去，这就是力矩数。力矩数，第一组力矩数呢还有一个长力矩数，将来短力矩数呢就是说这个整个的短力矩数因子呢，因为这个力矩数比较的短，它总共一个 byte， 所以我可以把这个 byte 嵌入到一个指令字里头去，前面是操作码，后面一个 byte 就是操作数。但如果这个操作数比较的大，比如超过了 FFH 了，这个时候它就变成长力矩数了，它自动变成长力矩数，就指令呢就变成两个字了，前面一个指令呢是操作码，那么后面一个指令呢，后面一个这就变成两个 byte 了，十六 bit 就是操作数，那么这时候力矩数当然就大得多了，就原来从原来的一个 byte 变成了两个 byte 的长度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称它为长力矩数。比如说还是那条指令，加法指令，前面我们是只是把 FH0FFH 加给 A， 那时候呢 FF 呢总共就一个 byte 长度，那么加给 A 就是个短力矩数。现在我要把井号1234H， 注意了，1234H 啊，这是一个长力矩数，显然它超过了一个 byte 的长度了，因此我要把这个数加到 ACCA 里头去，那么这个指令就是一个长力矩数了，就不再是短力矩数了。我们来看看它的，也就是说长力矩数呢它就变成两个指令字了，一个指令字我们说因为它是16 bit 的定点 DSP， 所以它的第一个字呢是一个machine code， 或者说opcode， 这是操作码，操作码是一个 byte， 那后面1234呢这是它的操作数，因为它的操作数是一个长两个 byte 的数，1234嘛 H 嘛，所以它是个长。特别注意我再说一遍，前面这个井号，这个井号指的是一个力矩数，如果没有这个井号指的就是一个地址了，这是在任何一个汇编语言里头都会有这么一种区别的，这是力矩数寻址，就这么两种方式。绝对地址寻址，我们说绝对地址寻址就是你直接给出这个数据存储器的地址，就对它寻址就对了，用一个符号或者一个数来确定数据空间中的一个地址嘛，你在数据空间里头它存在什么地方总有一个地址了，我直接把这个地址拿出来，这就是绝对地址。比如说这么一条指令，sample 所代表的就是一个数据地址，对吧？数据存储器的地址，对吧？这就是 data memory address， 这是一个地址，对吧？我们说的是什么呢？实际上说的是 AR5 是一个辅助寄存器，我们不管它，反正是一个寄存器。那么我们是要把这个地址里头的那个数，把它移到这里头来。这条指令说的是这个意思 ，move 嘛，把这个地址里头，这是一个地址，这是个数据存储器地址嘛，前面没有井号嘛，有井号就是个力矩数了，没有井号就是个地址，那么把这个地址里存的那个数，把它移到这个辅助寄存器里头去。至于这个辅助寄存器，我们一会儿再讨论，反正你记住它这个寄存器就对了。那么，我们既然可以对数据存储器寻址，我们当然可以对程序存储器寻址，这就是 program memory address， 也可以对程序存储器寻址。我们也可以用一个符号或者用一个数来确定程序地址空间中的一个地址，也是一个例子。比如说一样的 table， 这是一个变量，那么 table 所代表的就是一个程序地址，那么这条指令说的就是，就把 table 里头的那个实际上是一个指令，把它装到 L5 里头去，完了，对吧？端口地址寻址，我们总有一个处理器的输入和输入的问题，那么
每一个输入和输出口，我们把它叫做一个 port address，port port 就是口了 ，port address 就是口地址，端口地址。那我们可以对端口地址呢进行寻址。那么我们用一个符号，或者用一个常数，那个符号当然实现了定义，来确定 I/O 口的地址。比如说 PA， 这就是个口地址，对吧 ？PA 就是个口地址，对吧？这个 P 也是个口地址，一个是读，一个是写，这个是 read，write， 对吧 ？read 和 write。注意，这个不是一啊，这是 L，LK 寻址，实际上也是一种绝对地址寻址。用一个符号的常数来确定数据存储器中的一个地址，比如说。和前面不同的字数据我把它扩起来了，前面加了个星号，把地址为 buffer 是一个地址，把 buffer 这么个地址它所对应的那个数据端元里头的数据装到 ACCA 里头去，见到 A 这个 A 就是我们的累加器 A 了，对吧？ LD 是 load， 是把 buffer，这是一个符号了，这个符号所表示的那个数据单元里头的那个数据，这个括号再加一星号，对吧？然后把这么，这是代表的是在这个它的标号为它，实际上代表的是一个地址了，标号为它所对应的那个存储单元里头的那个数，把它装到累加器 A 里头去，这就是所谓绝对地址寻址，也是绝对性的地址。累加器寻址，也就是累加器里的装的呢，可能这个地址，我用累加器里头的那个数来作为一个地址，把累加器里头的一个数来作为一个地址，来可以来对存放数据的存储存储器来进行寻址。比如说这条指令，我们说在这两条指令里头呢，这个 read A 是把累加器 A 所确定的程序存储单元中的一个字，注意了 A 里头装的是一个地址，是把 A 里头所装的那个地址所指向的那个程序，注意了，是程序存储单元中的一个字，这个数据了，传送到一个数据存储单元，这也又是一个地址，存到一个数据存储单元 S memory 里头去，就是把累加器 A 里头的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存储单元里头那个数装到这里头去，那么 write 们显然是反过来了，对吧？write 呢是把这里头的一个数传送到累加器 A 所确定的程序单元里头去，转成一个读一个写，正好。这个呢是把 A 里头所对应的那个地址，地址里头所对应的那个单元，那个单元里头装的那个数，把它送到这个地址所表示的那个存储单元去。这个地方正好反过来，正好反过来，对吧？是把这里头的，这是一个地址里头所存的那个数，把它装到 A， 不是装到 A 里头去啊，是装到 A 所里头装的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程序单元里头去，你把这个搞清楚，什么是地址，对吧？什么是数据？这是这在这两条指令里头，总而言之 ，A 里头装的是一个地址就对了，这是累加器寻址啊，对吧？不是直接装入累加器，而是累加器寻址。存储器映射寄存器，
就是说呢，我们很多我们前面讲了，说 DSP 一个非常大的特点呢，就是存储器特别的多。其实存储器的很多存储器呢是，就在很多寄存器就在存储器里头，这叫做 memory mapped register， 就是把这个，实际上我们用的某一个寄存器，其实这个寄存器呢，它就是在存储器里头，只不过它是可以用它来进行运行，就是。存储器映射寄存器群组呢，用来修改存储器映射寄存器，而不影响当前数据的指针。我们接下来要谈 DP 或者是堆栈的指针 SP 的值。存储器映射寄存器群组既可以在直接群组中使用，又可以在间接群组中。关于直接群组和间接群组呢，这两种主要的群组方式呢，我们马上就要介绍直接群组或者间接群组。堆栈群组，我们系统总有个堆栈了，大家对堆栈并不陌生。那么系统堆栈是用来在这个或者是产生中断的时候，或者是调用子程序的时候，我要把原来的程序压栈存放存起来，我程序执行到什么地方了，我要去执行一个子程序了，那么原来的程序指针我就把它压放在堆栈里头了。它也可以用来存放额外的数据项或者是传递数据值。除了我们的压栈就是或者是调用中断，或者是中断了，或者是调用子程序了，那么它也可以用来传递数据。那么我们说54呢，它用一个16-bit 的存储器映射寄存器，实际上这个堆栈设在哪儿呢，就设在一个存储区里头，划出一块来就作为它的堆栈了，来对堆栈寻址。那么堆栈总是指向堆栈顶了，对吧，我们堆栈往下压的了，对吧，这个大家很清楚，出来的时候是弹，一个一个往外弹，进去一个一个往下压，它指针总是指向堆栈顶上的那个地址。好了，我们来讨论两种特别重要的对 DSP 来讲非常重要的寻址方式，就是直接寻址和间接寻址。所以直接寻址呢，我们说54啊，它把存储器是分成了512页，分页配件，每一页是128个字，也就是7个bit。那么它有一个数据页指针 DP， 叫 data pointer， 叫做数据页指针。这是一个计算器。这个计算器的长度是9个bit。这个9个bit 呢，指向一个数据页，所以9个bit 一共是512页嘛，指向一个数据页。然后呢，在一页里头有一个7个bit 的偏移地址。这9个bit 加上这个7个bit 呢，就形成了16个bit 的一个值，对吧？因为16位定点的 DSP 嘛，它的地址宽度就是16个bit， 因此用 DP 里头的那个9个bit 和偏移量7个bit 来形成16bit 的数据地址。为什么要这么麻烦？你16bit 好的直接寻址好了，为什么要这么麻烦？它有很多的考虑，主要的问题是什么呢？比如说，我们是做一个循环，这个循环如果这个循环量不是数据量不是特别大，就在一个页里头可以做的话，那么好了，我在页里头这么做循环就比到处去寻址要方便的多得多。我的数据页指针不变，我只改变7个bit 的偏移地址，我就在这个页里头来做，大部分循环其实可以这么做，这样可以效率可以高得多。我们说记住一条， DSP 始终围绕着怎么样快，特别是做数字信号处理的时候怎么快怎么去做。因此我们说直接寻址是一种非常有效的，效率很高，特别做循环的时候效率非常高的一种寻址方式。我们看看它是怎么做的。比如说前面我们已经用过了这个了，还记得我们前面讲这个立即做寻址的时候说 LD 井号0 DP 对 DP 是清零的。现在用个井号4装入 DP， 也就是说让数据页指针指向第4页，第四页它的地址就是0200H到0275FH， 这一共是128个字，这就是数据页直接寻址的一种方式。又比如ADD9H， 注意了，这个9H
不再是一个立即数了，为什么呢？前面没有井号，这是一个地址。这个九位区地址指的是什么呢？是指的前面这个数据月指针指向的那一页里头的偏移量为九的那个地址。再说一遍，它不再是一个立即数了，因为它没有井号，它是一个地址。这个地址呢，其实又不是个绝对地址。这个地址指的是什么呢？是指的数据月指针 DP 所指向的一页，就是第四页，第四页里头的那个偏移量为九的那个地址，这就是产生了一个地址了。把这个数加到 ACCA 里头去，加到 ACCA 里头去，这就是我们的直接寻找的方式。我们来看看这个图好了，这个图就是说我们呢是把这个存储器啊分成了说0到511，一共是512页，这一512页从0到511，这个512一共9个 bit， 这9个 bit 呢实际上是在用 DP 来表示的。 DP 这个数据月指针，这是一个计算器，其实这个计算器本身是在状态计算器0里头，我们不去管它。总而言之是个有一个数据月指针存在，这数据 指针它一共是9个 bit， 这9个 bit 就实际上决定了我这0到511一共512页里头的某一页，这就是它的这个值。然后呢这个地址值的后半部分呢一共7个 bit， 7个 bit 是指的每一页里头呢有128个字，128个字，对吧？当然数据这个页零我们不大好用的，因为页零是它这指的是 memory mapped register and hand b2， 那么实际上只是说我们前面说计算器存储器映射计算器，就是计算器很多计算器，所以这页里装的很多很多计算器了，我们不去管它，对吧？总之这个地址，这是一个直接寻找的地址了。这个一共16个 bit， 那前面9个 bit 呢是数据月指针所指向的某一页，后面7个 bit 呢是这一页里头的某一个字，那不就定下来了，就把这个地址唯一的确定了。所以这就是我们立即寻找，所以得到呢是一个16 bit 的，最终还是得到一个16 bit 的这么一个存储器的数据存储器的地址，对吧？但是呢，它确实又是通过这么两段来构成的。我们刚才讲的为什么要这么麻烦，就是因为我如果是所有的东西是将来是可以在这一页里头内部来进行做的话，那我效率可以夸得多。否则的话呢，对于每一个地址，哪怕你在这里做循环的时候，你不用直接寻址的话，它都要在整个这个区里头去找的第二个地址，其实它就在它下面的一个地址循环嘛。一般虽然是挨着挨着来的取数，一个取，如果在这一页里头，我就非常的方便，我效率可以高得很多。但是否则的话，我就所有的你都得过滤一遍，然后就去找到的那个地址。这就是直接寻找的好处，它可以来直截了当，它可以效率可以高得比较的多。间接寻找，间接寻找也是我们要讨论的一种非常重要的一种寻找方式。首先呢，54里头呢有8个辅助集 auxiliary register， 叫做辅助计算机 ，R 就是 A 就是 auxiliary register。0 to 7，一共是8个辅助计算器。这个8个辅助计算器里头装的呢，其实是一个地址。然后呢，我通过选定某一个辅助计算器，就找到了这个地址。找到了这个地址之后，就可以从这个地址去调数，因此它是一种间接的寻址。这个间接为什么是间接呢？它相当于直接而言，直接是刚才我们前面讲直接寻址是说由数据月指针 DP 那9个 bit 和我们的页类偏移的那个值7个 bit 构成了一个16 bit 的地址，我直接就去寻址了，这就是我们直接寻址。间接寻址是说我有8个辅助计算器 AR0 到 AR7， 在每一个里头它的某一个里头装了一个地址，装的是一个地址，那么我指向这一个辅助计算器的时候，实际上是找到了这个地址，然后呢从这个地址里头再去调数，所以它是间接的。
然后呢，既然有八个辅助集成器，我就有一个指定其中的某一个辅助集成器的问题，因此我有一个辅助集成器指针 ARP， 叫做 Auxiliary Register Point， 它一共是三个 bit， 三个 bit 就够了。为什么三个 bit 就够了？因为总共只有八个辅助集成器嘛，有八个辅助集成器，有三个 bit 就够了。因此，再说一遍，是由辅助集成器指针 ARP， 它里头有一个值，这个值肯定是从零到七了，对吧？三个 bit 嘛。然后呢，因为它呢指向了八个辅助集成器中的某一个，比如说二，这里头 ARP 里装的是二，那么指向了，就指向了 AR 了。如果说 AR 里头装的是一个地址。找到这个地址之后，我们就可以去寻址了，就去寻 AR2 里头装的那个地址，那个单元里头所装的那个数，我可以取出来，或者从后头取，都可以，都可以。所以这是一种直接寻址，是吧？直接寻址，而且直接寻址是我们 DSP 寻址的一种非常重要的方向，非常重要的这么一种寻址方式。由于有八个辅助计算机的存在，所以呢，用起来是非常灵活的。下面我们来介绍说它用起来是特别的灵活。另外呢，除了这八个辅助计算器和辅助计算器指针之外，还有一个辅助计算器的算术单元，算术单元就是 Auxiliary Register Arithmetic Law Unit， 叫做辅助计算器的算术单元。它可以，它实际上就是一个 ALU 了，算术单元嘛，可以做加，可以做减了。那么它做16 bit 的无符号数的运算，来决定一个新的地址。算完之后，再把这个新的地址装到 AR0 或者 AR 其中的某一个区，就是我可以在这个地方可以，这实际上就是我们讨论的地址发生器数据 DAG 了，数据地址发生器。数据地址怎么发生的呢？实际上就是这么发生的，就是说。我要产生一个新的地址，怎么产生呢？我可能是在原来那个地址的基础上加一个什么数，减一个什么数，一会儿我们就要看到。然后呢，把这个结果运算结果呢，再装回到辅助计算器中的某一个区，将来我的指针指向它的时候，我就可以去找到这个地址了，找到这个地址了，然后再从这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单元里头去把那个数取出来，或者说存一个数进去访问嘛，既可以存也可以取，对吧？所以这里头我们有三个东西，一个呢是八个辅助计算器，一个呢是有一个辅助计算器的指针来决定这八个计算器中的某一个，我总要确定。另外呢还有一个辅助计算器的算术单元，我可以做运算，然后呢来为这个辅助计算器复兴的值，复兴的值，这是一个最基本的构成。我们下面再说怎么去用法。那么AR0 到 AR7 这八个辅助计算用法是相当灵活的，提供了相当方便的这么一种间接寻址的方式。我们可以从里头去装入，把利基数装到里头去，没问题。前面我们有了，把一个利基数装到 AR7 里头去，直接装没问题。我们可以加一个利基数，我们不有算术单元吗？可以装一个利基数，减一个利基数，也可以从数据存储器里头直接装一个地址过来。另外特别重要的，我们可以做变址寻址，这地址是可以变的，怎么变法呢？我们来看看变址寻址非常的种类比较多，大家不要烦，它非常的灵活，用起来特别的重要。说变址寻址是我们寻址的一种非常重要的方案，将来读程序如果读起来觉得费劲的时候，往往是你遇到变址寻址了。我们来看看这个结构啊。我们说这里有个 auxiliary register， 一共有八个 AR0 到 AR7 是八个辅助计算器，对吧？然后呢，我们有一个 ARP， 就是 auxiliary register point， 这是一个辅助计算器的指针，一共三个 bit。比如说它等于二的时候，它就指向了 AR2， 对吧？指向了 AR2。AR2 里头呢，就是一个16-bit的地址。然而里头装的是一个16-bit的地址，因此我们就可以说16-bit的 data address， 我就可以去寻址了。这是一点。我们有八个辅助计算器，有一个辅助计算器的指针，这个指针呢正好就是0到7，三个 bit，
它指向辅助机是八个辅助机的其中的某一个，这次我们现在指向的是 AR2。 另外我们有一个辅助计算器的算术单元 Arithmetic Auxiliary Gesture Arithmetic Unit， 叫做辅助计算器的算术单元。那么我们可以从中间读一个数来，加一个递进数或者加一个什么数，然后再把它放回去，叫它进行运算。这就是我们，其实这就构成了我们前面讲的数据地址发生器，叫 Date Address Generator。 好了，我们来看看变址寻址它是怎么进行的。54呢实际上有两个数据地址发生器，所以它有两个计算单元，所以它同时可以选择两个读啊写啊，可以产生两个地址。一种变址呢是 AR， 我选定了一个辅助计算器了，比如说我们选了 AR2 的内容加一或者减一，再寻址。想想看啊，比如说我们循环里头用的最多了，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好了。另外一种方式呢是除了加一减一之外呢，把 AR 的内容加上和减去 AR0 的内容， AR0 以后装一个固定的值， AR0 嘛就是这个辅助计算器 AR0 也装一个固定的值，我把指定的 AR 的内容加上和减去 AR0 的内容再寻址。这在哪儿进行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辅助计算器的算术单元里头去加或者减去进行。那么我们说加去 AR0 减去 AR0 内容还逆向进反向进位，关于反应我们一会儿再讨论，这内容我们都一会儿再讨论。我把这个变址寻址的主要的内容跟大家先介绍一下，我们再来举例来说明它，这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比如说我们看看这条指令 ADD 星号 8A， 这是一条指令，这条指令说的是什么呢？我们把它内容介绍一下。星号呢是指的是ARP 现在指定的那个辅助计程器，就是 AR0 到 AR7 中的某一个，是我们称之为当前辅助计程器。这是我们定义的当前辅助计程器呢，就是有这个信号的表示的，就指的是 ARP 如果是你的装的是2，那就是说现在这个信号指的就是 AR2 就是当前的，否则你的八个计程器你用哪一个呢？你总得指定一个，这就是指定的，就是这个当前的这个。然后呢把当前的这个辅助计算器里头它所包含的那个地址，对不对？这是一个地址，这个地址所里头装的那个数把它取出来，取出来这个八是指的是左移八位，我们不是有移位器吗？对吧，有移位器吗？在做加法之前可以直接的移位吗？就把当前辅助计算器里头所存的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单元里头那个数取出来之后，左移八位，然后把它加到 ACCA 里头去，把它 加给累加器 A 里头去。这就是间接寻址的最基本的间接寻址了，没变址。最间接的，再说一遍，就是把当前的辅助计算器，当前的辅助计算器是什么呢？是这个信号表示，当前辅助计算器就是 ARP 里头那个值所指向的那个辅助计算器，我们叫做当前辅助计算器。把当前辅助计算器里头存的那是一个地址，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存储单元，那个单元的数把它取出来，取出来之后呢，左移八位，然后把它加到 ACCA 里头去。这个寻址是间接的嘛，对吧？注意它的格式，空格呀，逗号啊。等等，分号实际上指的是后面是一种说明 comments， 就是说注释啊，注释，这是一种。好了，现在我们开始来做了。我们看看这条指令和这条指令相比有两个变化，一变化信号后面加了个加号，一变化是 A 后面加了个逗号，加了 AR4。 我们先来说这个加号，这个加号指的是什么？这个加号指的是说前面要做的这条指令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和这条指令做的事情是一模一样的。首先把当前辅助计算器
里头所装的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程序单元，那个数据单元里头那个数取出来，左一八位加到 ACCA 里头去，这件事情和他做的事情是一模一样的，只不过呢，这个指令呢做到这儿就算为止了，但是这儿就不行了，这个也要改了。改什么呢？就是说呢，这个事情做完了之后，这个地址不用完了吗？把这个当前辅助计算器里头那个地址不是已经用了吗？用了以后呢，我把它加一，实际上是指向了它下一个地址，这是后面要用的事情，这是取了这个地址，取了那个数之后，这个地址用完了之后，我把地址加一了，这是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是我把这个事情做完了之后，这儿加了一了，但是呢，我这逗号名 AR4，假设我原来的当前辅助计算器指的是 AR2 的话，那么这个 AR4 是另外一个辅助计算器。这条指令执行完毕之后，当前的辅助计算器下面再用星号的话，它就不再是 AR2 了，而是 AR4 了。为什么呢？因为 ARP 变成了从2变成了4了。再说一遍，这条指令所做的事情，第一件事情和它做的是完全一样的，把当前辅助计算器，比如说是 AR2 里头装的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存储单元里头的那个数据取出来，左一八位加到 ACCA 里头去，这条指令呢到这儿就完了。可是这儿就不一样了，这个呢要做两件事，再做两件事。一件事情呢是说把 AR 里头的值加一再存到 AR 里头去，干什么用？存这儿再说。然后呢，指针指向什么呢？指向 AR4 了。这是当前的，对下一条指令来讲，当前的辅助计算器就是 AR4 了，而不是 AR2 了。这变质了，变质指的是这儿。有两个变动，一个变动是我的 AR2 里头的地址发生了变动了，这是用完之后就发生了变动，加一了。另外呢，是我的辅助计算器指针发生了改变，我这时候指向的呢就不再是 AR2 了，而是指向 AR4 了， AR4 变成当前辅助计算器了。但是所有这一切都是在执行这个指令的基本运算之后才进行的啊，之后才进行的，这是一种变质。好了，我们看看这个和前面有什么不一样。和第一条唯一的不一样是这儿加了一个零，还有一个加号，加个零还有一个加号。我们说这条指令的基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和第一条指令仍然是一样的。假设我这个星号指的是 AR2， 把 AR2 里头那个地址对应的那个单元的数取出来，左一八位加个 ACCA， 没错，这是最第一件事情做完了。但是做完之后并不算完，做完之后怎么办呢？要把 AR2 那个值和 AR0 的值加起来，加起来之后再存到 AR2 里头去。注意了， A 后面我们并没有指定新的辅助计算器，也就是说对下一条指令来讲，它的当前的辅助计算器仍然是 AR2， 但是 AR2 的内容呢，它不算是加一了，前面是加一，它不是加一了，它是加上了什么？加上了 AR0 的值。我们说 AR0 是一个缩影值，缩影地址，把 AR0 的加上去了，这是 AR0，这是又是一种变种。那么这条指令和这条指令相比，变的只是说把零加变成了 BR0 加。那之前的方式呢和前面仍然是一样的，是说我把 AR2， 比如说这个是当前辅助计算器的 AR2 所里头装的那个地址所对应的那个数据存储器的值取出来，左一八位加 ACCA， 这个没错还是一样的。只不过完了之后呢，我要把 AR0 的值加到 AR2 上去，但是我要反向进位。注意反向进位，反向进位是指的什么意思呢？我们说，如果这是二进制了，100加100，如果正向进位的话呢，就应该变成什么？应该变成1000，对不对？对不对嘛？这是正向进位，就是他加他，一加一进位了，就变成1000了。但是现在我反向进位，我这么进，不是向左边进位，而是向右边进位。
100加100就变成010了，为什么要这么做？他总有他的道理，对吧？总有他的道理。关于反向就位的问题和它的用途，我们下一次课再来讲。今天我们介绍到这儿了，好了，下次课再见。